娱乐圈又有喜事啦！12月10日，台湾演员邱泽同许慧玲透过社交网站公布婚讯，为全足半年嘅绯闻写上 happy ending。两位 post 出一模一样嘅贴文，话曾经说过如果有好消息会跟大家分享的。这个好消息是我们结婚了，谢谢所有人关心，并附上甜蜜合照。慧玲带晒巨型钻戒，消息一出，大批艺人同网友纷纷留言祝贺。据悉，二人是在12月7日登记结婚，还请了蓝心湄做证婚人。但是这个消息来得这么突然，大家都很好奇，到底他们是不是奉旨成婚呢？事关慧玲4年前就已经透露想雪卵，还发誓一定要做妈妈。不过慧玲回应传媒查询时就说，自己手头上的工作仍然进行中，所以都未有那么快生 B 主啊。至于他们何时补办婚礼，慧玲就说留待疫情稳定之后再作讨论了。邱泽同慧玲的婚讯虽然令整个娱乐圈为之震撼，但其实二人的恋情一直都有迹可寻，一切就要由这两位俊男美女合作的爱情片《当男人恋爱时》讲起了。电影今年4月上映时，就传出慧玲同摄影师刘幼年备婚同在去年离婚的消息。当他在记招上回应事件时，身边的邱泽全程不发一言，微笑听着当事人回应。哎，慧玲，最近心情状况还好吗？因为前阵子有一些跟感情上有关的问题。很好啊，应该是说我们两个人都在往，都想要往那条路上走，但是没有成功，所以还是谢谢大家关心，那现在一切都好，谢谢。顾物论这个邱泽的微笑到底是代表什么，但是可以肯定的就是邱泽一早就爱上慧玲了。他更曾经自爆拍电影期间强吻对方，搞到慧玲都被吓一跳啊。我是真的吓到，对，然后但是我觉得火花跟画面呈现是好的，因为有的时候因为浩廷就必须在那个状态里面，然后那个当时的阿成他也必须这么横冲直撞，所以我觉得两个人都在那个角色里面，然后做那样子的突如其来的举动，我觉得是非常符合剧情需要的。那浩廷吓傻的同时还是有心动的感觉吗？他一定是心动了，所以他才会主动吻阿成啊。是他先他主动吻了之后，我觉得两个人才有发展下去。对，除了那一场之外，就是后面还有一些很也是比较亲密的戏。导演导戏的方式有时候都会很抽象，对，他会跟我们说，我跟你说，这场戏是橘色的，我们都会尽力去理解橘色的吻戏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吻令慧玲心动呢？二人的绯闻自此甚嚣尘上。到了6月，慧玲还因为 post 出咖啡杯的限时动态而被眼里的网民发现，窗外的风景和邱泽屋企的景一模一样，还不是一起了？但是为了保护爱苗，两人对恋情都一直采取否认政策啊。我觉得交朋友事情随缘吧，谢谢大家的关心。所以你们自己有这个新闻出来的时候，你们自己有互相联络在？是吓到吗？我会送一罐香水给他。上次被拍到有去伟宁家有带礼物去。我没有啊，如果没有这件事的话，会送礼物给他吗？我会买一瓶香水给身边的所有人。那之前一起合作去伟宁拍戏的时候，觉得它的味道闻起来怎么样？拍片是没有太注意，而且我们在拍天台那一天其实非常的热，但是台词的提示就是它是肉咖嘛，胖胖啊，对，然后很多人就其实这个问题之前也有人问过我说它到底是胖胖，到底是怎么样胖胖，我说其实正在拍戏的当下你很难真的注意到这么多细节。纵使两人言语上极力否认绯闻，但是他们的身体却很诚实。好像10月他们出席完台北电影节之后，被影到在庆功记招上并肩而坐，慧玲还多次露出甜蜜笑容，和邱泽不时深情对望。而当邱泽夺得台北电影奖影帝时，还发表了一段爱的致辞。感谢我的女主角徐慧宁。其实两位过去的情史都相当轰烈，慧玲曾经同阮经天拍拖8年，但是因为男方多次偷食搞到分手收场。而邱泽在2003年亦因为拍偶像剧而同慧玲的好姊妹杨丞琳擦出爱火，但是最后不欢而散，直到几年前才正式破冰。
她亦曾经同张君玲、唐嫣等多位女星传出绯闻。2019年，她仲大方承认追紧君玲，点知对方就话佢哋只系工作上嘅朋友，令邱泽相当尴尬。如今佢同慧玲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我哋都系祝福一对新人啦。